各位投资朋友，大家早，我是林志龙。今天是1月8号早上10点半。那投资朋友，加权指数呢，在上礼拜五的时候跌破了箱型的低点，跌破了9400之后呢，开始收脚。那这边呢，第一次跌破收脚，第二次跌破那就是方向了。加权指数呢，目前呢，随着国际股市呢反弹之后呢，回到了区间。这边呢，我们就要观察这个成交量是不是能够放大，因为呢，加权指数呢在涨，已经面临了重重的反压区。这边成交量放大才有机会呢继续往上攻坚。如果成交量不能出来的话，这边呢就是继续盘整。那盘整过后呢，你就要提防这个低点会不会再次跌破。第二次再次跌破的话，那就是方向了。那我们一样来追踪一下几个指标，原油、美国公债殖率跟美元指数。那我们可以看到呢，原油呢在这边呢横向打底之后呢，有试图做个反弹，但是反弹上来之后呢，会开始面临的季线的反压。那美国公债殖率呢，昨天呢也是持续的反弹。那公债殖率持续反弹的话呢，这债券的价格呢会跟着下跌，那这边的资金呢有助于呢从债市流回到股市。那我们看到了美元指数呢则是呈现破跌情形，跌破了高档震荡的区间低点。那这边呢美元指数破底的话呢，会使得呢资金呢从美国呢加速流向新兴市场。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呢，这几天呢全球股市呢真是普天同庆。那但是重要提醒大家是，上涨上来之后呢，全球股市呢也已经开始面临的反压区。我们可以看到，不管是美股三大指数的 SP500 或是 NASDAQ 甚至费半呢，涨上来之后呢都已经开始面临的反压区。那这边呢美股三大指数呢要持续往上涨的话，就是必须站上了这个反压区之后呢，才有机会继续往上走。不然呢这边反弹上了之后遇到反压区站不上，那就是回撤打第二只脚，甚至破低的可能。那目前呢美股三大指数的话，看起来还是横向高档震荡的情形。横向震荡，那就是留意有没有机会站上反压区，站不上就是回撤打第二只脚。我们可以看到，不管是 SP500 甚至是纳斯达或是费半，目前呢都已经有点面临的反压区的味道。那这边呢美股三大指数是这么走的话，加权指数呢会怎么走？这边呢志龙哥呢想再跟大家复习一下几份资料。那在选前呢，投资朋友不敢去买股票，担心呢选举变数，担心呢G20变数，但是呢志龙哥这份资料很明白的告诉大家，这边呢选后呢先涨后跌的几率非常大。那这边呢选后呢，加权指数呢往上500点，加权指数呢往下400点，这900点呢我们是完完全全的掌握到。往上500点我们积极去做多，往下400点我们积极去做空，这900点呢我们是完完全全的掌握到。那再来呢第二份资料，当呢大盘呢跌到9600-9700这边呢，而且外在的国际股市呢还是持续呈现破跌情形。当你早上醒来的时候，诶，奇怪，美股怎么又跌了600点，美股怎么又跌了700点。但是呢正哥这份资料很明白的告诉大家，12月不会杀，1月才会杀。我们可以看到12月呢，就是横在9600-9700这边呢，大概呢100-200点空间在这边反复震荡。外在呢国际股市是呈现重挫情形，但是这种歌去跟大家讲，12月不会杀，1月才会杀。那我们可以看到1月呢开红盘之后呢，是连跌三天，跌破了区间的低点。那这边呢杀完之后呢，加权指数呢会怎么走？那就是呢请投资朋友呢锁定这种歌的全程戒备的第三集。那这边呢全程戒备的第二集中呢，这种哥还要提醒三个族群呢你一定要先做避开，包括半导体啊、金融指数啊，这是我们一直在节目上或者是群组呢跟大家提醒要去做小心跟留意的，你要避开这两个族群。同时呢如果你有避开这个风险的话，再将这个风险转换你的机会，这边呢你会放空呢赚大钱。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三大族群呢，其中一个就是半导体。那这边这种哥一直跟大家讲，这经济数据衰退的话呢，半导体呢会首当其冲。那我们可以看到台积电呢或是南亚科，甚至呢是6488的环球金呢，这边的跌幅呢都是相当的重。再来呢是瓶盖股，
其实呢，瓶盖股呢，正哥早在去年的9月6号的时候就已经提醒大家要小心了。那时候呢，苹果新机还没有发表，甚至呢，全球股市呢也还没开始崩盘。但是呢，正哥在9月6号的时候，去年9月6号就提醒大家瓶盖股要小心。那我们可以看到呢，一月开始呢，因为苹果呢又再次下修财测，这边的瓶盖股呢跌幅呢也是相当的重。再来金融指数，正哥一再提醒大家，金融指数这边呢会开始走一个大空头。那我们可以看到，不管是国泰金还是富邦金，这边呢金融股呢都是呈现破底的情形。那这三大族群呢，投资朋友，如果你有避开的话，志荣哥呢真是功德无量。这边志荣哥也恭喜大家将风险呢转换成你的机会，这边呢放空赚大钱。那接下来呢，全程戒备第三期呢，有志荣哥对加权指数呢后续的看法，欢迎投资朋友来志荣哥 Light 呢填写表单索取这份资料。那加权指数呢，这边呢志荣哥就带到这边，但是志荣哥提醒大家，这个缺口呢真的很重要，缺口如果还没有封闭的话，空头就还有戏唱。那接下来呢，我们来追踪一下一直长期来跟大家追踪的环球矽晶圆跟被动元件。那矽晶圆跟被动元件呢，这一波呢其实我们操作的相当不错，反弹上来这一段我们有赚到，下跌这一段呢我们也是有赚到。环球金这段反弹上来之后，反弹上来呢，我们是获利了20%多。那下跌这一段呢，我们也是赚了20%多。那环球金呢，目前呢反弹上来之后呢，已经开始面临了反压区。这边呢，你再去做多的话呢，肉呢已经不多了，获利空间不大。这边呢，必须呢站上这个区间下缘，站上季线，才有机会呢再往上走一波。那目前看起来呢，矽晶圆会开始进入盘整震荡的格局。那至于被动元件呢，也是一样开始进入盘整震荡的格局。在这边的时候呢，仲哥跟他讲，被动元件呢有利空出尽、利空不跌的味道。那这边的被动元件呢也是反弹上来一波。那下跌段呢，这波呢我们也是有赚到。那目前呢，被动元件呢跟矽晶一样面临了一个反压区。这边你再去做多的话呢，肉也是不多。这边呢必须站上区间下缘，重新站回月线跟季线之后呢，才有机会开始再往上走一波。不管是华新科还是国巨，都是面临同样的情形。那但是这边呢，我们做多的话到底应该怎么去操作？那其实呢，在去年12月的时候呢，仲哥就一再提醒大家，生技股你可以去多留意。因为呢，生技股呢在往年的12月到隔年的1月呢，这边相对大盘的表现来看，都是报酬呢相对相当不错。那我们可以看到，我们12月14日呢，在群组呢有跟大家分享4190佐登这一档。那我们除了在群组分享呢，其实呢也有在影音上面呢跟大家做分享。那我们可以看到佐登呢这个波段报酬呢已经来到了25%。12月14日是哪一天？大概在这边，这边呢可是一个区间盘整区，还没有开始上涨的时候，我们就跟大家及时做分享。那这边呢，佐登涨上来之后呢，波段报酬呢已经来到25%。那12月14日呢，仲哥还有在群组呢分享一档4129的联合，那你可以看到这边呢波段报酬呢也是创了新高。再来呢，我们要跟大家分享的是4123的承德。那其实呢，4123的承德，如果你长期有追踪志荣哥节目的话，这边呢你应该都知道，志荣哥在4123的承德这边获利大赚钱。承德呢从高档100多块的时候呢，我们就是一路放空一路放空。那这边呢波段的报酬率呢都有高达30%-40%。那这边呢承德呢4123的承德这边红三兵，连涨3天之后呢，已经开始呢有要突破这个区间高点的味道。那如果呢突破这个区间高点的味道之后呢，就有机会再继续往上攻坚。那除了承德之外呢，仲哥跟大家讲，昨天呢刚冒出头呢，就是4746台药这一档。那生技呢目前呢会是盘面上目前的主流。我们可以看到今天的生技股呢还是一样红彤彤的连续往上大涨。那这边呢生技股呢你要去挑选呢有获利生技股呢才会相对的比较安全。那除了生技股之外呢，目前盘面上的主流呢不外乎还是5G。那目前这种哥有看到5G 呢有一些资金呢开始呢跑到网通族群这一块。那目前呢今年看来的话，目前看来今年的题材呢真是屈指可数，大概呢就是5G 呢应该是会夯一整年。所以5G 这边呢你要去持续留意它的资金流向。那目前呢资金流向呢有开始流向了网通族群。那我们可以看到呢4906的正文呢突破了区间上缘之后呢，今天呢也是持续往上攻坚。所以目前来看，生技、5G 是你要持续去追踪跟留意的个股。
那这边呢，我们跟大家做个总结。这边2019年呢，焦点呢还是要放在中美贸易战。这中美贸易战呢，什么时候才可以打完？这边呢会影响到全球股市的发展。但是这种哥要跟大家讲，这个要打完呢，没有这么容易的。这边中美贸易战呢，还有的打。这个可能市场上的专家有可能认为说会打十年甚至二十年，这种哥认为很有几率呢会打这么久。这边呢，我们要持续观察一下中美贸易战的后续发展。再来，这种哥提醒大家。波动大是风险也是机会，就看你怎么样把风险转换成你的机会。这边你不是只能做多而已，你还可以去做放空。所以呢2019年这边呢多单呢一定要有空单来去做保护。如果你的多单没有空单来做保护的话，这边波动这么大，你会很容易受伤。尤其今年是空头市场，这边呢你不要认为说昨天呢涨了200点之后呢就会开始呢一路服部青年往上涨。这边正刚跟大家讲是空头市场，你不要认为说这边呢会开始一路大涨。多头市场跟空头市场你一定要分得很清楚，空头市场的特色就是急涨缓跌，所以呢你不要被昨天的大涨呢给骗了，目前呢还是空头市场。所以这边呢你的多单一定要空单来保护，多空同时操作，多空呢都有获利的机会。那这边呢更多的及时多空讯息呢，欢迎各位投资朋友加入郑哥的 FB 股息小盒子或是 Lite， 郑哥呢在上面呢会有一些及时的资讯呢跟大家做分享。那也欢迎各位投资朋友来郑哥 Lite 呢填写表单呢索取全程戒备第三集。那这边呢填写表单，郑哥呢就免费跟你分享这份资料，同时呢影片下方呢也有相关的表单连结，郑哥呢欢迎大家加入，谢谢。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